今天喂一只超掉毛的挑食猫咪。这臭人看，结果我好甜一堆张脸。哇，它掉毛真的好严重啊！走过路过的地方怎么全都是啊？养猫的躲的都躲。哇，它在红里面。宝子们家里的猫掉毛有这么严重吗？罪魁祸首。哎呀，他们打你啊！别！现在要让我去打你，你别抓我！我害怕了。终于都是他了，我现在坐在这靠墙，看着3斤猪。天虎妈妈告诉我们，它除了掉毛，挑食也很严重。主人一天不在家，这粮它都不吃啊，还剩这么多。冻干你应该要吃吧，天虎。耶，喂你他就跑了啊！你那个挑食啊！这还有一个零食，来，你拿去喂。欺负吗，天虎？给个面子。大妹，天虎真是太挑食了，这么多东西它都不吃啊。你去我车上还有另外的车，拿过来试一下。你去吧，我在这儿完全不敢动，你先去吧。Later， 他还在这没动吗？我没动。你去给。我也不敢，我就在他那儿趴了一下，他就开始歪我。天虎，尝尝这个。咬到手啊！还是那么警惕。哎呦，哎呦，张嘴了。哎，要吃要吃。它吃的好香啊！这是喜鸟旗下的高端品牌阿斯卡德红魔法冻干，有乳酸生蚝、RTG 鱼油、南极磷虾油，还有水解三文鱼胶原蛋白。它把同系列的猫粮吃了20天后啊，掉毛就能减少34.8%。那可不是我吹牛哈，这个是由中国农科院监测过的。是不是专门为它量身定制的？它掉毛太凶了。这是我喂的最吓人，猪眼泪都吓出来了，喂老虎都没那么吓人。所以天虎为什么要打你呢？他们跟我说了，我刚刚就是他那个位置，他的专属位置。走之前把天虎的毛彻底清理一下。这个毛掉的哟，大家养猫可能好多人都不晓得啷个去解决那个掉毛的问题。大家养猫要是还有哪些问题的话，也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。我后面要是遇到一些新的问题，我也会整理成方案打在我们评论区里面。上门喂猫啦，又来照顾暴躁猫猫了。猫吗？哎，我看了，我家进贼了，哇，有点熟悉呢。是以前那个变态。我摸摸你了，好不好？这人怎么又来了？记得我不？你不会是来报复我直接打你的吧？姐妹们遇见过性情这么大变的猫咪吗？胆子小来甚至都不打我了，看来要上手段啦。重新试试逗猫棒，竟然没有一点反应，激光笔也不能引起它的兴趣，只能试试最后一招啦。我拿走了哟。你走了才最好呢。姐妹们能帮我把它逗出来吗？还是边工作边想想办法吧，先干正事，等会再来钓猫吧。添一盆猫砂，这人狠起来连粑粑都偷了。洗个碗碗，来点矿泉水，再添一勺猫粮。这不会是本喵最后一顿了吧？只能试试我最后的办法了。这是我家猫咪最爱的一种口味，没有哈基米能抵得住它的诱惑，结果帅不过3秒。又躲进去了。我害怕我再强行靠近它产生应激反应，只能在外面等它出来了。你知道猫咪经历了什么才会如此性情大变吗？了解的姐妹评论区科普一下吧。叔叔啊，我走了，拜拜，明天再来看你。咱们的缘分就到这里吧。今天上门喂养2只猫咪，孩子，Lucky，猫猫跟我玩躲猫猫呢。咪咪，哦，孩子，你看都不看我哎，Lucky呢？我看到了，在这里。干啥呀你？不是你谁呀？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大大的眼睛，大大的疑惑。陌生人给的猫条，不吃不吃。小家伙还蛮谨慎。这种都不吃啊？不吃，咱有洁癖。果然是一根猫条拂过一只猫。哎，还有我呢。那臭臭你怎么就拉这儿啊？让你偏心，清理猫厕，这就是以怨报德。他好像真的在思考，等会的太子就像换了一只猫。我为我刚才的行为道歉，你随便摸，毛也随便梳。盒子又把我忘了呗。体会到了2孩妈妈的不容易，一碗水怎么端平啊？难端那就别端，让我出去流浪吧。风景还挺好，帮猫咪换水换粮，客户还让我给他家做个年前大扫除，给我家打扫干净点。 Lucky 还躲在门口，客户说2只猫在家经常干架，因为 Lucky 是原住民，太子是公司发的猫，离职还要还回去，这不就是挟天子以令诸侯？赚的钱还要拿来养我啊！最后喂养下猫主人的花，太子再摸一下，你摸个字儿。Lucky 啊，我走啦，拜拜。你把太子带走吧。今天上门遛一只腼腆的玩偶大熊，
哇，泡面！这是牛谁啊？好大一次啊，宝宝！我认识你吗？那就认识一下。我承认是我刚才说话声太大了。啊，真香！这不就得手了吗？再来点呗。他刚才是咋开的来着？这个姨帮我开。坐下。需要向右看齐吗8点从雪里学呀。你也整一双。这家伙的腿是真粗啊，一看就是个氪金兽。你猜养它1个月得花多少？我的腿都比你的腿细。原来你是细狗。这个手感真是一整个爱住，重点是还不怎么掉毛。这个骨头给我。狗都不给。什么时候带我出门？整装待发。天气不错，小姐姐们我来咯。我遇见谁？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低头留下我这只为心一段美妙心愿。嘿嘿，一个袋子够装吗？被围观了。认定，矜持，我一定要稳住，稳不住了。美女姐姐贴贴。我厉害吧，姨？原来拥有巨型毛绒玩具是这样的感觉，这样才可以保护妈妈跟姨一样。看看我强大的臂膀，狗仔力 max。抱不动，果断放弃了，还是自己走回去吧。到家了，很配合的擦脚脚，洗个波波，等不及了呢。加个凉凉，快吃呀，臭宝！你说王子请优善，真香。吃完饭就陪你玩会儿吧。救命啊，家人们，这不就是现实版泰迪熊？泡面，姨走了，拜拜啦。我送送姨姨。心都化了。又上门遛这只稀有的陨石德牧，出门居然把其他狗子吓尿了。等会儿啊，我瞅瞅是谁这么大胆。好久没见你了呀。好久不见，来个见面仪式。看看这是什么？你搁那儿哄狗呢？这好吃啊，它比之前吃多了。皮吗？哎呀，金狗！带上金箍出门了，这么特别的花色，别的狗见了它是啥反应？不，你这牵了个啥？兄弟什么品种？看着咋有点发霉呢？听说过云顶吗？我只知道陨边，谁知道陨石德玛是个啥？嘿，这是老实狗。大金毛。别，我肉酸不好吃。过来嘛，还有切，还没活够呢。狗子见了都怕它，牵爆米花出门太有安全感了。来，巴卡巴卡。我不懂。等我放肆一下。文明遛狗要把粑粑带走。快走快走，前面飞来只白狗。爆米花炸毛了，这种情况就是要准备打架了。你看爆米花那个毛里的，走回去了。到家了，今天的爆米花一点也不难溜。哪个包包菜都给人拍他的。It's me。哎呦呦，你咋躺地上了？太不让人省心了。吃了饭我才知道它为啥那么皮。来嘛。饭后看，你们猜一下爆米花卖是多少钱？饭后才开始炫水，我一半啥一半？帮狗主人清理下房间。客户说爆米花天天当宅汪，见了我难免有些激动。爆米花，我走了。哎，这个娃娃叼的什么呀？今天上门遛一只安全感爆棚的狗狗，主人说它比罗威纳还厉害。哦，动不动？动啊，一不动。谁家你都敢闯？可把我吓惨了。知道的，那个嘴巴放在上面干嘛？你来我家干嘛？此时我还觉得它很温顺。你干了啥的？我干啥了吗？客户说可以喂点零食，这样狗狗就很听话，成功打入敌人内部。哎，碰瓷儿是吧？好笨啊！这就把鱼包掉了。带好护具出门玩去了，这妥妥的安全感，狗狗见了都绕道走。谁敢惹那家伙？我来！哦，姐姐快来看绅士，哪有知识？大块头，谁？看这儿，什么声音？说你呢？闻其声不见其狗，有脏东西，赶紧走。玩太嗨不想回家了，猜猜我拿的啥？这什么玩意儿？到家了，擦个坤爪，拿了些空骨头，一起给你加棒棒。还以为你要挑我棒。洗个碗碗，你个大块本啊！加个土豆牛肉饭，好吃。这味道。还有饭后零食呢。有吃的，狗狗听话多了。那姨走啦，拜拜。好天真的眼神啊！今天上门遛有尾巴的小柯基。你找哪位？是我，我是大耳朵图图。那快就被攻击了，抓紧出门吧！哇，走，出去玩！我瞅瞅我出门谁在看我？可爱还不给我点个赞？啊，你点什么啊？不可以哟，不可以在外面捡吃的哟。不准捡垃圾，也不让开飞机。那我是小切诺基，0晚7秒1。其实我还是寻宝鸡，走，带你去找点好东西。看看他在找啥？小奶狗抵抗力弱，不能太放任。还是赶紧回家吧，擦个小鸡爪，洗个碗碗，接点纯净水，餐前准备中。哎呦，这不急了，小家伙急得转圈圈了，赶紧加上饭。身为养这么大的小狗，出门遛一定要注意好免疫防护。再给图图加点饭，吃个饭还能有那么多讲究？嘿嘿呀，吃饭吧。坏女人说我坏话，我咬你的包，气死本宝宝的。我给你闻一下，这难道是？这不就拿捏了？刚才是小声冒昧了。算了，宝宝。饭后给块磨牙骨磨牙，快来，
准没好事。来测测图图服从性怎么样？哦，咦，这怎么拿得到啊？啊，你摸个手手，我就给你拿出来。你还是重新买个包包算了。给你拿下来，拿下来。咦，这下你没招了吧？难道是？不错啊，移走啦。啊？哎，不错了。今天上门6一制会滑板的边老师。我的发饰谁善聪明仔，原来是漂亮一样。警戒解除，你快看俺的屁股翘不翘？谁还不会个夹子？不要自己退下我的滑板。要拜我为师吗？还不想带我出去玩？先检验一下边老师学历。那为什么你就这样？还不快走！出门吧。哎，我的滑板鞋哪去了？偶遇小孩姐玩滑板车，以后可以放心说走就不如了。哇！这可不，给大伙表演个狗吃。想什么呢？会摔跤的那是边牧吗？好，原来是要来这里。汗流浃背了吧，老弟？后悔过没养我们边牧。搞错了，再来。你们以为我就这点本事吗？是时候，是的，就这点，这该死的家伙敢溜了。喝个水，回家了。擦个脚，洗个波，加大盆饭，开个罐，打扫一下吧。不需要移走啦。走哪儿？拜拜。把今天学费结一下。接到个特殊的活，把2头狼养在我家，来看看专业宠托师是怎么被狼逼疯的。今天2个都是用的不得行哦，待会儿我就对这货使唤一下。你要给他们整啥活？来，不好意思，你先上。就算天上下刀子，我也得带他俩出门。你们下雨天都是怎么遛狗的？狼的精力没消耗完倒是没关系，他们会自己找事。走，不行。这么大个逼斗的，造成多大的心理阴影啊！这很跑了哇！那个春天来了是，真的是大东西。你先吃。我费心吃。还有比你这个更离谱的磨牙工具呢，皮皮的呢，会不会太过分了？这几天我是不得不把他们分开养，亲生的吃醋越来越厉害了。你们猜皮皮已经对我心死到什么程度了？你想干什么？我劝你还是……谁他妈管你？这还不是让我最不能接受的。还有比这更痛心的事情吗？那当然了。谁子，我这丝袜好性感呀，哪儿买的？你还笑？俺们唧唧的，他怎么找女朋友真成一串？此话一出，他就急了，然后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又到了动物们繁殖的季节，山林的空气中弥漫着荷尔蒙的气息。真是把皮皮当日本人在这，这可不行啊！我得赶紧叫朋友来把他俩接回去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家都要被偷了。美国的狗狗和日本的狗狗养在一起，皮皮都快被这俩黄毛同化了。这怎么办？干嘛？他在偷吃鸡屁股。今天遛一只6个月大的老头狗。发现了，快！嘿，咋回来？啊，个小宝贝龙，个淡定啊！6个月的小金毛不是这样的吧？哎呦，你淡定的好像不是一个小老头儿。怎么感觉他不对劲？我给检查一下这个发烧没得？你摸耳朵，摸一胸条带。你摸哪儿来？这脉搏。大熊是一只毛色浅且情绪稳定的英系金毛，它主人送些小头金家，头悠哉悠哉的，甚至朝人家摇尾巴，让它包看不了家。是这个胆子比较小，那怎么办呀？胆子小，那我就带你出去认识他朋友。他在屋头这个样子，肯定是啥子？屁事儿，绝对不是那个样子。好啊，原来是个演员。屁事儿，我看你是简单。走，他在家太淡定了，也不知道出来什么样子。人家不搭理你，那个不是我陪他玩的。算了，我们再看看有什么他能玩的。这个草坪那么大，还可以遛狗，你不跟大家安利一下？我把位置发在评论区里面，大家来偶遇。偶遇是隐私边牧，真的太激动了。啪叽！你妈不是觉得所有狗都是坏狗吗？他不一样。后来又遇到了很多狗狗，大熊对他们很友好，我以为他们是我好朋友，大熊却把人家当宠物。他对狗狗好友好，好想跟狗狗耍呀，还想牵人家。为了避免大熊把狗狗都牵走，我赶紧带他先回家了。走，回去给他做丸子。你们都家了？你这是丸子？2个。上锅蒸20分钟就好了，还要给他整点蔬菜呀。哇，6个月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一定要营养搭配啊，不然孩子容易缺东西。看啥看心眼儿？
那一下子就行了。还加一个生骨肉冻干，2口卵磷脂，软骨质里有氨糖，可以保护指关节。链接我已经给大家放出厂了，记得去。耶，那个黄瓜就硬些啊，比手指流。人家在溜缝，溜了缝又来吃啊！你给人家倒了？我不吃啊！我也没有啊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今天6价值40万的棉花面纱犬，棉花面纱号称马达加斯加皇家犬，几乎集合了小型犬的所有优点。因为极为稀有，所以它俩的价格相当于我手里牵了辆奥特。棉花啥子啊？面纱。脸上就是那种拉了帽儿，就是被围观了一天。我去试试能不能用它俩换台车。有2条狗换1辆车嘛？多少钱？一个狗20。20一个，兄弟，你别挡着咱。这也是他们唯一的缺点，买起来贵，养起来也贵。棉花面纱在欧美属于情感支持犬，和我们常见的比熊同宗同源。它们的毛毛像棉花一样又长又厚，而且需要每周美容。猜猜它俩1个月得花多少钱？好贵呀！打理得好好。他们不仅善女还善男。你推荐粉丝养棉花面纱吗？要，反正我不要。这个品种对运动的需求特别小，差不多我就带它们回家了。而且它们好可爱，我也想养一只。这个是要分名字的，有些名字养不了，什么名字养的？有不足的养不了。当朋友出门，把他的2只狼寄养在我家。上门喂养都忙不过来，这下好，家里还来了2狼。太熟了。我多虑了，家里来了大狗，原住民可就惨了。我得先带他俩出去，待会儿回来你们就知道为啥我要把皮皮关起来了。注意形象，我要发网上的。带2只长得像狼的狗出门，不知道成都人看到是啥反应。你猜是狼还是狗？不知道，是狗，吓死是狼。这2兄弟感兴趣的东西完全不一样。路飞喜欢盯着小狗狗玩，李逵倒是有自己的想法。葵子又开始在这谄媚了，你看他哥多成熟。不一会儿，这风向就变了。果然，太主动的都不会有好结果。回家吧，别在这丢人。回家之后便是我和皮皮的噩梦。先按老规矩给他俩准备一顿生猛套餐。你是不是买新衣服了？是不是白色的？走，啥个？啊？是谁干的？你们能看得出来这是谁干的吗？哪个的？注意。一目了然了。之前这个狗它就这样子弄我的衣服，然后它就怎么了？这样。先把衣服洗了，再收拾他俩吧。还没等我出来，他就已经找好退路了。耶，你会做人情世故哎。路飞啊，他闺女绝育了。这就是为啥我要把皮皮关起来的原因。真是苦了孩子，疯了娘啊！接下来的日子你就好好享受吧。我感觉他们2个找到玩具了，是个啥玩具？吃个饭，原住民也得被监禁。我们可以先。不知道大家的狗犯错了有没有这种情况？没犯错的狗欣然接受我的食物，犯了错的狗咋了？唏嘘是不是？看着没得唏嘘，吃东西也不吃了，嘿嘿，你笑，吃还是要吃的，等会儿吃去哈。没犯错的倒是吃得安心。这俩祖宗还要在我家待1周，如果我没更新后续的话，那大概是我的家都被整没了。今天600-100斤的熊版阿拉斯加，没想到它竟然是个大酱种。还没热身，直接就上强度了。主人说每天到点撒泼打滚，要出门买东西。他到底想出去买什么？还没开始呢，开门就给了我个下马威。今天出门铁定没那么容易，要是出门也这么犟，就完蛋了。走。这不是过年3出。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搞清楚他的脑袋里除了心眼和反骨还装了啥，直到走到了个分岔路口。突然开始耍赖，犟着不走。这吨位适合送去当重托吗？实在犟不过他，那就跟着他走，看看他要干嘛。这走了。跟主人打电话确认了一下，他的目标没有失误，非常准确。这辆阿拉斯加最喜欢的东西居然是冰淇淋。没想到出了名的玻璃胃阿拉斯加居然喜欢吃冰淇淋，还好他遇到的是我，要不然这第1口冰淇淋就掉狗嘴里了。主人说猪猪从小就馋这一口，哪怕下冰雹都得每天吃1只，但是肠胃从来没出现过问题。还有比他胃还刚的阿拉斯加吗？紫晶晶，这个哈哈两个都应该去拿雪橇。冰淇淋可不能多吃，所以我偷偷给他买了个戒断平替。干宝酸奶，你这么腹黑，
你先吃啊，我去给你做饭吧。萝卜老鸭汤，冬吃萝卜夏吃姜。好像白人饭又是减肥餐啊！看完全白的，上年纪了，2颗软骨素还2颗。我心想，他长那么大一头，孩子肯定不挑食。把肉全吃完了，萝卜就放着。先骗孩子1口肉。减脂餐狗都不吃。这么大米的阿拉斯要去洗澡，这还算第一次洗澡呢。没想到他住别墅啊 ！Hello， 哎呦，小艾特，嘿，面对疾风吧！握住你的后脖梗，找不到了吧？咬不到了，不存在的。要吗？你要吗？咬了之后这个别墅就是我的。哇，看来好多小牙齿印子，必须得发胖红人。痛啊！咬的好痛哦！我们现在带你去洗澡，待会儿你可不能咬店员哈。拿来吧你！今天射门溜一只阿倩，我跟她缺乏运动，先带她跑个5公里，你也加入一起。哎，又吐了！快给我跑起来！上个哈斯去！是不是要了？那他就是艾特。就是说洗澡去吧。17刚满3个月，正好是幼犬初次洗澡的最有时间。先来给他上个车。3个月多少斤啊？28斤。3个月就28斤了。解锁狗生第一次洗香香，但是怎么越洗越像是拉瑞啊！你礼貌吗？我们到家啦，还要再做一个亲热的午饭。先给他擦个小爪爪。爱你。老子要脸。你再给他说啥？这是清火的狗饭，先剔除肥肉，下锅焯水，雪梨切块，再偷吃一个。不是，你当我不存在啊！再将准备好的鸭肉和雪梨小火焖煮20分钟。快来，1、2。因为17还是幼犬，不能给他吃太多，于是我把锅里剩下的狗饭打包放冰箱了，吃饱喝足。17来送我了，这下他应该不会再咬我了吧？今天上门遛一只鬼迷日眼的小柴犬。快进去吧！斯密马塞，快让开！还好我眼疾手快，进来他就叼着玩具。你不啊？你是个夹子，你是个小狐狸啊，宝宝。下班有这样的小狗迎接，应该很幸福吧？快跟我进来！嘿，你怎么躲下面去啊？来这儿拿我的宝贝儿！你叼个啥？他叼了根火腿肠出来。这是我珍藏的零食，只有聪明的柴犬才会藏东西的哟。你家小狗会藏零食吗？啊！谁让你动我玩具的？爪子，造反天罡，找你来干啥的？上去玩。这才是你该干的事儿嘛。好多兄弟啊，这个吧，这个好看。遛柴犬一定得拴好绳。出门 happy 喽！哎，秋他妈的，台上有何指教？爬开，挡着我看美绿了。哟，还真是。喂，瓦达西号称纯爱战士，咱俩这个能处一下不？滚！睁眼看世界，其实也没必要那么纯爱。这不用吸引来一只小狗吗？它怎么全身都在颤抖？有谁知道这是什么品种的狗狗吗？把伊布吓得节节败退。再皮我可要生气了。人家那么小了，那么他听到没有？怎么我生气了？赶紧把它牵走。哟，这就是川渝人民的松弛感吗？哪里都能睡。遛完带伊布回家了，擦个爪爪。是不是该给我加那玩意儿了？看来他真是饿了。洗个碗碗。来啦！快点，等一下我给你表演个才艺，搞快！再不加饭我要回日本了哟。吃完还知道舔盘子，狗狗饭后也要擦嘴。Follow me， 有惊喜，给大伙表演个才艺。今天上门喂养一只俄罗斯国猫，来看战斗民族的猫是什么样子。福福啊，你怎么看到我了扭头就走啊？咋还跟过来了？你怎么去躲起来啦？战斗民族的猫这么胆小的吗？漂亮的那小猫，福福啊，闻我一下下。是危险的气息，快逃！你闻我一下吗？这么大只猫胆子这么小，你要躺下了，是不是我可以直接上手摸了呀？那是另外的价钱。哦，不可以哦。你什么档次？想摸我？我就不信了，看我怎么拿捏它。快看，这是什么？我给你开一个，这不就轻松到手了吗？吃干抹净又不认账了。这个不？谁要和你玩这玩意儿？哟吼，来了！怎么我逗猫棒不是很玩的样子？完了，又生气了，把逗猫棒都干折了。这战斗力跟西伯利亚雪橇犬有的一拼。摸日头吧唧。幸好我留了一手。有一个很好玩的玩具。就这，再给你干折一根，嘿嘿，还挺好玩。烦死了！趁他没生气，给他梳个毛毛吧。匍匐前进的。哎呀妈呀，你有这力气，倒不如去多打几份工，咋还用手摸上了？
说，提取灵魂的感觉，灵魂已出窍，头发快给我薅没了，我可不要地中海发型。为个零食讨他欢心，不愧是我。摸摸你，死了这条心吧。西伯利亚的猫果然不好哄。产个粑粑，快来，我要偷你的粑粑了！你真是饿了。几个碗碗，加个水水，添个饭饭，还只吃鸡肉不吃猫粮。你们的猫也这么挑食吗？话多，管得着吗你？吃饱喝足就犯困。哇，我走啦，拜拜。明天记得早点来。今天上门遛有家暴倾向的柴犬，连吃饭都是战斗状态。哇，辣条！先摸我，先摸我。我瘦。刚进门没一会就暴露了本性。别管他，我们继续玩。你先来看。别吃我。辣条，宝宝，不凶了。练。咋的？刚刚说到搞在。你管得着我吗？刚才还和媳妇争宠，现在又变成高冷王子。哇，你们家的风景也太好了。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怎么还不出去玩？哎，这是谁的？别逼我，求你！八嘎大队出发，看看谁犟得过谁。喝点水。你谁呀？家暴狗也不给离婚。到了都不给离婚。喝点吧，不然我要失去工作了。努力劝说中，算了，面对镜头给你点面子吧。意思一下也可以啊，谢谢。带着酱种回家了。我不回去，我就不回去。果然有小八嘎的气质。宝子们平时遛完狗狗回家，记得给它擦干净哦。又来到了辛勤劳动的时候，运动完补充水分。再不开粪我就回日本了。能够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这里发现辣条被可乐吓跑了。辣条，吃饭了。你刚刚那个眼神，辣条又跑了。看来不得不把可乐控制住了。最终在努力下，辣条终于吃上了。辣，干啥？不许再家暴辣条了，听到没有？要起来了。我来送你。今天上门撸一只妖娆的恶霸猫。肥仔 ，hello。靓仔在此，有何贵干？来客了，宝宝。睡觉暂停，营业接客了。哎呦哇，我的，这还拿不下你？你个小三啊！劝你嘴巴放干净点。你在干嘛？孔雀要开屏了。不懂啊。拿来吧你。我眼睛惊呆了。你是不是想妈妈了？不是，是想咬你了。咬我！你有意见吗？你又咬我！我没抓住。老子数到3，不生气，不准生气。是不是不听打招呼？果然是个妖娆的恶霸。女人，赶紧带我出门。你出门还有专属的作业。完了，宝宝，马上搞快点。我可没有那么多耐心。你们的仔出门也坐婴儿车吗？这是啥地方？靓仔，我有些惶恐。哎，那人在干啥？你们那儿的城里人也这样吗？担心他应激，带他回家吧。坐车车回家了。这个小粉爪爪，这毛毛好滑呀！拿开你的脏手！看来只能使出杀手锏了。难道是开饭的信号？吃饭了，赶紧的吧！来，肥仔都快热成瘦仔了。饭后陪玩消消食。太活泼了吧！我小肥子也是有点功夫在身上的，这累了，退下吧。你的这个宝座，宝座咋了？还不走？今天上门遛一只 Q 版松狮，进门直接被他给萌翻了。叫声像装了消音器一样，胆子也和声音一样小。这还是我们印象中的松狮吗？你的嘴好好看呀，算你有眼光。闻一下我手上的味道。全是狗饭，你到底是干啥的？看我这个，我包里有小零食了。你猜这是什么？难道你是饲养员？今天又解锁一个新外号。这就想把我打发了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要是火腿肠的话可不管用，我可跟你说，哎，这味道比你一把，你还藏着这好东西呢。我又摸到了。他是不是学高启强看了《孙子兵法》啊？谁点赞就奖励一个。带他出门了，到外面才知道他还是小区的恶霸，只欺负比他小的狗狗。邻居见了他，立马抱起自家宝贝。大惊小怪，到底是谁在给我造谣？怎么感觉我在牵一头狮子呀？带他去小区外逛一圈吧。不行了，我得歇一会儿。旁边的猫咪都快分不清这是狗还是猪了。这里气味太复杂，必须用我的粑粑来压一压。好了，咱们回家吧。回小区碰见条八哥。喂，你在这弄啥嘞？看不见我上厕所呢吗？艾玛没有凶他，难道是祖上带点血缘？再打个招呼，准备回家了。到家了，嘴巴给我弄疼了。再擦个狮爪，大嘴配大盆，谁家狗子的能跟他比呀？还没好，我都要渴死了。你知道给他用盆意味着什么吗？那就是喝完就得擦。哪位姐妹帮客户想个办法嘞？再陪他玩一会玩具。妈呀，这个大还会跳。
客户说艾玛晚上他回来喂，那就给他再吃点零食吧。艾玛，我走啦，拜拜拜拜啦。哎，你饭还没给我添呀？今天带我的哈士奇去上门遛狗，给自家狗安排个上门陪玩工作是什么体验？客户说他家狗特别社恐，我特地带了自家一狗来跟他玩。闻一下我，闻个嘚儿。你多漂亮！来我家做啥的？快出去！你家狗狗有它胆小吗？我这里有狗狗专吃的哟。这人应该挺好的吧？你觉得这只哈士奇纯吗？就吃一小口，应该没事吧？终于摸到了。这种是狗狗陪你玩，也是只哈士奇哦。真的假的？在哪？让我看看来。这还是客户说的胆小社恐的哈士奇嘛？出门遛弯了，你说他俩能和平相处吗？为了这个单子，还把我家逆子带出来，你说这单收个多少合适呢？陪狗业务都有了，下次直接帮我找个对象呗。感觉客户的狗快被哈哈也带成一狗了，碰见河边钓鱼的了。老邓给我整一条呗。万一我获了别人的鱼，还得赔钱。这就是防患于未然嘛。给他俩自由放松一下，本以为不会有什么问题出现，不料这两个都有护食的坏毛病。为了草坪上的骨头打起来了，检查了下 Killer 有没有受伤，再教训一下自家的逆子。想不想？他想不想？明天啊？再安慰一下 Killer。我为了点狗粮钱也不容易啊。给他们两个补充点水分，准备回去了。到家了，擦个脚胶，洗2个碗碗，擦干净再加2勺饭。果然顾客就是上帝。把脏尿垫收拾了，地面清洁一下，再除个味儿，换一张新尿垫。项目还挺圈呢。走之前奖励2颗牛肉干。Killer，我走啦，拜拜拜拜啦。哦，对了，下次来帮我找个对象。今天上门喂养6只猫咪，居然一个比一个还离谱。Hello，妈呀，这谁呀？面。干啥？这人你认识吗？没见过。